大家好，今天阿周要为各位介绍的是，到名古屋旅游的时候，一般都还会排去松本城这个古城做游览。那我们这次呢，也就是有到松本城这边逛逛。我印象中，日本总共有大概就是50座的一个古城。那我们今天就逛这50座比较知名的一个古城当中的一个具有历史意义的松本城。首先呢，我们从大型游览车的停车场走过来呢，会先经过厕所，那厕所的部分就没有拍。那我们就沿路这样看着，围着这个松本城的护城河这一带，就慢慢的往前行走。那从停车场一直要走到售票口再进去，这段路程大概七八分钟的时间，走起来大概七八分钟的时间。今天的天气并不是像前两天那么的寒冷，那相对的松本城它这个护城河并没有结冰，在这里面还会看到一些大只的鲤鱼，非常的大，那看起来大概。看起来像台金的话，大概都10几斤以上的大鱼，也会很明显的，而且水非常的清澈。那整个护城河就包护着这个松本城。那沿路呢，游客也蛮开心的，一面走一面的拍照。我也是开启摄影的模式，带各位逛逛这个松本城。先前提到日本的具有历史意义的古城大概有50座，我不知道你走过几座，我自己是走过几座，自己走过哪几座，自己也搞不清楚。反正我对日本的历史并不是很了解，只不过是陪同家人来日本走走。那因为天冷，我带的重装备说实在这次根本用不到。那所以说呢，我建议各位到这边还是要先做功课，就是事先要来之前并没有做得很透彻的功课，所以说在我的行李啊。弄得正好，我在就是过磅的时候，大概都是19公斤，那随身行李也是控制在4公斤以内。好的，走着走着，感觉这个护城河从水这样倒映着的松本城，感觉蛮漂亮的，有点古色古香。因为我们到的早上是蛮早的，并没有其他的游客出现。那从停车场走过来，就一路就是没什么游客，就只有单独我们同团的这些游客。来到这个门口的地方，就稍微等一下，在池水里面，除了看到鱼，还看到白色的天鹅。我们在这边等着帮我们买票的人员。那我们准备要进去了，等一下进去里面呢。这里面呢，也是要走一段路才能到达松本城本体里面。等到松本城这本体里面呢，它在上去那个楼梯的地方，阶梯，我之前有稍微看了一下，它的阶梯呀，大概就是蛮高的，走起来就是有点危险。同时在里面也要脱鞋。现在荧幕中看到这是售票的地方，那票价多少，荧幕当中就看得到。那我们拿了票呢之后就可以进去了，并没有看到明显的工作人员在验票的工作，大家都自由行政的，有买票就自然可以进去。走这个城门要进来的时候呢，你会发觉这边有一个装饰品啊，也不是装饰品啊，类似一个保护这个松本城的一个，这个我也不知道是谁，我感觉就像日本武士一样的感觉。进来之后，里面会看到很多松柏。到的季节是1月份，所以说有些叶子啊，树的叶子掉，松柏类就比较不容易掉。这跟我们看到一般到日本的一些古刹啊，或者是旧的一个城里面，大概都是这种造型。首先呢，松本城前面一大片的草坪，这是我们传统的地理风水来讲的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明堂水，哦，都有明堂水的房子一般都还不错。好的，沿途就沿着步道这样走，中间本来有一个比较快的捷径，因为在施工，我们只能走右边的走道走进去。等一下会看到工作人员要进去的时候，工作人员会跟各位说。
是指引，但是他讲的是日语啊。我印象中他讲的意思大概就是说，进去的时候要把鞋子脱起来，之后把鞋子放在塑料袋里面，那自己拎着，那注意一下走那个楼梯上去松本城这个楼梯，要进到建筑物的本体，上楼梯的时候禁止去摄影拍照，可能是考虑到第一点有危险性吧，里面摄影里面拍照有危险性，第二也怕你偷窥。现在是冬天的季节，应该是没有人会穿裙子，如果是有穿裙子的，那尤其女性同胞在走这边的话，如果在夏天你是穿裙子，其实走这一段因为它的坡度很陡很斜，那容易曝光，那工作人员在门口的地方就是有告诉你那地方禁止摄影。好了，这个右边的坡道走到尽头的时候，在右手边就会有一间厕所，这是蛮有日本味道的厕所，不是那种异味的味道，而是建筑物本身感觉像日本式建筑物，大概都是木造的。再往前走呢，不远就看到松本城的本体，那我们等一下就依序的进去，它里面会有一些展示的物品，这些展示物品你们会看到蛮多的都是、应该是有受西洋的影响，因为我发觉很多都是西洋的火炮，除了火炮以外，当然是有一些日本本身它本身一些神兽之类的护城神兽之类的东西。看到这个就是松本城的一个门票。好的，这边有两位工作人员会导引你，然后过去要拿个塑料袋把你鞋子脱了之后放在，我们就进那里面，就看到我刚刚讲的一些日本一些神兽的东西，这是保护这个松本城的一些看起来像是神兽。那我们往前面看，大概都是一些火炮类的一些之前可能跟西洋接触之后，日本人本身就是以前在战争方面，那入侵我们大陆的时候也是都是这样，入侵中国大陆的时候也都是靠这些火炮等等一些武器。其实这些火炮的东西呢，如果说你有兴趣，可以到台南的奇美博物馆，台南奇美博物馆那边也很多类似的东西可以看。那以前的奇美负责人呢、他也对收集一些古物蛮感兴趣的。奇美博物馆我也去过好几次了，那建议各位到台南，因为我本身住在台南，到台南的话可以到奇美博物馆走走，你看就比较一下整个逛逛走走，整个松本城来讲，它里面的空间是蛮大的，在里面你会徐徐的闻到木材的香气。那这个城已经盖了这么久，那本身里面还会有一些木材的香气。以前日本占据台湾的那段历史，在1895年到1945年这50年，因为马关条约，那我们台湾呢就割据给日本。那当时在阿里山那很地方发掘很多 hinoki， 就是所谓的块木。那你如果到阿里山爬山的时候，看到很多那边还保留的蛮多的一个块木，并没有被日本完全砍伐掉。当初日本在台湾阿里山建高山小火车的时候，就是为了运送这些 hinoki 这些块木的关系。整个你会看到荧幕中出现的大部分都是武器类的东西。说实在的，日本的建筑物在这个松本城感觉上，那当时的木工真的是还不错。日本常常有地震，松本城都没有因为地震而受损，兼当时的这个木作师傅非常的厉害，那都有精算到。那走到这边呢，你看这个楼梯的斜度都是蛮陡的，所以说在里面行走的时候，因为都要脱鞋子啊，所以说你是穿着袜子在走，有点走这个木板地板的时候要注意一下，免得跌倒下来。这些都是当时一些古墓都在做展示，都有说明，但是因为它标示的大部分都是日语，那我对日语又不是很熟悉，所以说没办法帮各位做介绍。
走着走着也差不多逛了一下，我并没有爬到顶楼去，因为我觉得上面应该顶多是看看风光啊，这古墓我是比较兴趣稍微的逛一下看一下，因为在这边停留的时间不是很长，所以说我并不能慢慢的拍摄，就仓促的拍一下。从这窗户看出去，外面护城河的景色还算是不错。好的，最后呢，会要出去之后，在它左边会有一个类似巴厘岛的印尼的巴厘岛那一种发呆亭的感觉，在这边可以从这边看到外国这边有标识的一些，还有一些早期的一些，可能是画的还是拍的也搞不清楚。那实际上从这边看出去外头啊，感觉很舒服。如果能在类似在巴厘岛一样，坐在花袋顶花待个半天一样也不错。不过因为现在冬天，在这边是比较寒冷。好的，这就是 DJ 阿周在松本城为各位所拍摄的影片，希望你会喜欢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麻烦帮我按个赞，以及订阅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有你的支持，有你的订阅，我才有持续拍片的动力。希望我们还有机会看到我所拍摄的影片，我们后会有期。